这是我太太。TJ 陈婷这个名字或许大家会有点陌生，但如果要说她是躺在张艺谋背后十几年的女人，瞬间就会了解她是张艺谋老婆陈婷。大家对她最为熟知的应该就是那段采访了吧。在采访里，陈婷大方表示自己和张艺谋本就是夫妻关系，不管有没有领到结婚证，在他们身边的人都会默认他们就是一家。因为我们本来就是两口子，虽然我们之前没有领结婚证，但是我们身边所有的人都知道我们是一家。要说陈婷第一次比较正式的亮相，大概是在2014年，当时的张艺谋因为超生事情被传得沸沸扬扬，并快速登上了当天的热搜。就在事件发酵的第二天，张艺谋就带着这个年轻貌美的陈婷亮相无锡，交了罚款。陈婷在无锡的亮相也就证明了这么多年以来站在张艺谋背后的女人就是她，也就此揭开了这个多年的秘密。陈婷在交完罚款的第二天之后，就马上把自己社交平台的认证换成了张艺谋妻子。陈婷能这样公然公开自己的身份，而且还能让张艺谋愿意用领证来约束，这说明陈婷还是有点自己小心机的。张艺谋和陈婷之间的故事可以说有点抓马，应该也就只有故事里敢这么拍。在那个并不开放的20世纪末，1999年，那个时候只有19岁的陈婷喜欢上了年龄和自己爸爸有敌意拼命的张艺谋。作为年少的陈婷年少无知，两个人在一起不久后，陈婷便有了张艺谋的第一个孩子。当时她很是惊慌失措，不知道要怎么办。要知道那时她还只是个学生。就在她把怀孕的事情告诉张艺谋后，张艺谋给她提供了两个选项，其中一个是休学生孩子，另外一个是把孩子打掉继续上学。因为喜欢张艺谋，他果断地决定要为爱留下这个孩子。自此以后，他本以为自己的生活就像是豪门小说照进现实，自己可以安稳地在家里过着富足的生活，可现实往往都是残酷的。他和张艺谋的关系因为张艺谋是公众人物而不能公开，就此他成为了张艺谋不能公开的地下情人。关于他们两人的相识，其实还有一个小故事，这都来源于一场试镜。当时的陈婷因为怀揣着一颗演员梦，在自己的努力和父母的支持下，考上了北京电影学院。就在陈婷刚上大学这一年，张艺谋就在准备新电影《幸福时光》，之后就开始在各大院校挑选演员。面对这样能红的机会，陈婷当然想要去尝试一下。在面试那天，特意把自己收拾得漂漂亮亮，因为她深知，但凡要是能被张艺谋选中，自己就离红不远了。身材高挑，再加上长相不俗，可以说给张艺谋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但很可惜的是，出演这部作品的演员需要文弱瘦小一些，因此陈婷落选了。作为陈婷自己来说，应该也没想到，虽然错过了这部电影的女主角，但她却成为了张艺谋后半生不可缺少的女主角。之后两人在一起5年，陈婷为他生了2儿1女，但就是在有孩子的情况下，陈婷也依旧没等到张艺谋是要娶她的消息。其实这个时候的陈婷，从她内心来说，很希望张艺谋可以在大众面前承认她，并且名正言顺地把她娶回家，因为两人并不存在什么不正当关系，都是老老实实谈恋爱的。之所以想要一个名分，无非也就是想给自己找一个坚实的保障。但陈婷从内心也明白，像结婚这样的事情不可以催，尤其是当她知道当年张艺谋和巩俐的事情后，而且张艺谋还是大众眼里的大导演，所以她从不催促。这时候已经是3个孩子妈妈的陈婷，对于是不是公开自己也没有特别在意，只是自己未婚先孕，而且又没有男朋友，承受的实在是太多了。可以说认识她的人都会对她指指点点，抚养这3个孩子也完全都是依靠自己和母亲一起带大的。就在孩子慢慢长大后，陈婷带着孩子们回到了无锡。在这么多年里，陈婷把这3个孩子保护得很好。其实让陈婷没想到的是，有时候幸福会来得很突然。超生事件曝光后，两人光速领证，这对陈婷来说是梦想中的事情，从此以后再也不会有人指指点点，自己的孩子也有了爸爸。说起来，张艺谋广为人知的感情一共有3段，其中第一段是妻子萧华，两人是在下乡认识的。当时张艺谋文艺气息满分，为了追求萧华，给他写了49页的情书。结婚后的两人也依旧过着幸福平淡的日子。萧华会默默支持和鼓励张艺谋的电影梦想，也就是在张艺谋追梦的路上，他遇到了巩俐，两人配合默契。但巩俐对结婚有一种执念，可作为张艺谋来说，结婚只是一张纸罢了，没必要看得这么重。自此两人也就分开了。至于陈婷，张艺谋给出过解释，他表示当时有一个叫做何俊的18线演员，正是因为他的爆料才让陈婷曝光在所有媒体前，然后两人顺利领证。这也让张艺谋很是感谢那位小演员，甚至还调侃着说，如果不是他的话，自己也不会有勇气可以把老婆孩子留在自己身边。现在呢，我说心里话，对我来说，我觉得家庭孩子亲情是最重要，我就希望给他们一个低调的平和的环境，让他们自己去成。张艺谋和陈婷最后能在一起，还有几个靠谱的点是，陈婷比较沉得住气，而且她深知当时张艺谋和巩俐之间的事，又加上当时张艺谋大娘出版的一本书，里面直接讲述了自己父母爱情故事，还把剑指向了巩俐。在这风口浪尖上，陈婷选择等，所以她从来都不会逼迫张艺谋。直到2011年，因为大儿子上学的问题，两人这才领证。也可以说，如果没有陈婷的坚持，也没有她现在的人生巅峰。回看张艺谋这3段感情，其实每一段都有它存在的意义。首先是萧华，这可以说是
是他电影路上的首批支持者，是引他上路的人，而巩俐则是和他互相成就。至于陈婷，就是那个在他功成名就后要陪他到最后的人。现在两人依旧是幸福的，那就祝福他们可以相伴到老吧。